行了行了，你别吃了。哎呦，你这糖也太不抗吃了，我舔了2下就没了。你的舌头那么老长，全让你给吃了。告诉你别吃别吃，你还是给我吃没了，还说我糖小，你咋不说你嘴大呢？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哎呦，我的小狗狗，赶快下来，赶快下来！哇哇，这是妈妈的床，你不能上去，要是让妈妈知道了，她会把你炖了的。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哎呦，赶快扑噜扑噜扑噜！